细胞再生技术一直是全世界致力研究的重点。人类的细胞再生能力有限，一旦伤口面积过大，就会造成永久性的损伤。随着人体年龄增长，细胞再生能力也会越来越弱，最后连一个小伤口都难以愈合。和人类比起来，动物们显然进化的就高明得多。欢迎来到小马哥的神奇动物园，今天带大家看看那些拥有再生能力的超能动物，身体被切成两段都能重新长出来。这些能力要是能用在人类身上，简直就逆天了。第一个登场的动物就是海星。在海边生活的朋友应该经常看到，大多数都是五角星的造型，它们行动缓慢，外表平平无奇，连个眼睛、嘴巴、鼻子都没有。这家伙的再生能力又从何说起呢？这就要从海星的身体结构上开始说起。海星是脊椎动物中生理结构上最具代表性的一种。海星直径通常有20厘米，长有5个腕，个别体有多达50个腕。对于海星来说，每一条腕都显得格外珍贵，因为这些腕上不仅长着嘴巴，同时也是它们的鼻子和腿。为啥这么说呢？海星其貌不扬，但事实上人家可是一个食肉动物。它的腕部前端长着很多细微的透明腺体，这些腺体非常敏感，可以准确地嗅到水下数十米以外的气味，并且锁定目标。有趣的是，这些腺体不但是它的鼻子，同时也是它的腿。神经系统控制着上千条腿缓慢地走向猎物。糟糕的是，海星最喜欢吃的就是贝类食物，以至于渔民捞上来的海鲜只有壳没有肉。所以啊，渔民们特别讨厌海星。起初渔民只要抓到了海星，就会把它给剪碎，可后来才发现附近的海星越来越多，直到最后人们才发现事情有蹊跷。原来啊，海星它具有再生的能力，只要身体还剩下一节残臂，它就可以长出一个完整的新海星。失去腕的部分可以重新长出新的手腕，而失去体盘的部分呢，则会重新长出一具新的身体。也就是说，海星的任何一个部位受到损伤后都可以自然再生。这一刀下去，2-3个月的时间，一个海星就变成了2个海星。这么强大的能力，海星是怎么做到的？首先呢，海星全身的骨骼都是由中胚层组成的，属内骨骼都长在体壁的结缔组织内，也就是说它自己的结构呢就比较特殊。另外，它的全身都藏满了后备细胞，里面复制了所有的身体上的基因细胞，当身体受到损失后，后备基因就会自动触发，重新修复损失掉的部分。这听起来似乎有点不可思议，但动物界就是如此神奇。接下来这个动物它可就厉害了，人家不仅可以解体再生，甚至连心脏都可以再生，它就是斑马鱼。斑马鱼生长在南亚国家，是一种热带鱼品种，通常只有5厘米左右。它的特点呢，就是身上黑色的斑纹，黑一道一道的，看起来就跟斑马一样事儿。所以啊，人们都喜欢叫它斑马鱼。你可能不相信，就是这么一条小鱼，身上却承载着人类未来的希望。根据研究显示，这家伙的身体综合状况极佳，具有超级的繁殖能力，并且生命力顽强。最重要的是它的再生能力。根据观测，人们发现斑马鱼失去鱼鳞和鱼鳍，都可以在短时间内完成再生。鱼鳍呢，就相当于人类的手脚，而它们可以轻松做到再生，人类却不可以。最牛的是啊，它连心脏都可以再生。心脏啊，可是身体最重要的器官，这玩意儿要是出了差错，搁在人身上估计基本上就原地寂静了。但斑马鱼却可以完成再生心脏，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通过观察发现啊，它的心脏受到了损伤之后，它体内的心肌细胞就不完成分裂，用来修复损失的心肌。为了解开这其中的奥秘，德国康斯坦茨大学的研究人员就用了将近30年的时间去探索。他们发现斑马鱼身上携带了一种特殊的视黄酸。斑马鱼在施展再生之前啊，它们的伤口就会被多层组织封闭起来，断肢点下的细胞通过特殊的遗传机制，让视黄酸控制肉体进行修复身体。目前该团队仍然致力研究斑马鱼身上的再生秘密，渴望可以解开这个神秘的基因，并且把这项能力使用在人体身上。如果真到了那时候，
估计人类最起码可以活到100岁以上。接下来这个动物，超级明星，它的再生能力都被写进了学校的教科书里。它就是壁虎。虽然壁虎十分常见，也不生活在沙漠，但它其实是蜥蜴的一种。众所周知啊，壁虎有一个神奇的再生能力。壁虎的尾巴呢，占据了身体的1/2，起到了很重要的作用。但是壁虎在受到惊吓或者遇到危险的时候，它就会选择自动折断尾巴逃生，从而换取安全。在动物学上，壁虎这种行为叫做自割。壁虎的尾椎骨中有一个光滑的关节面，关节连接着后面的尾巴，而这个关节处的肌肉以及皮肤还有鳞片都比较薄，并且很松弛。当它受到攻击时，只要强烈的抖动身体，用力的收缩尾巴上的肌肉，就能轻易的造成尾巴折断的情况。可怕的是，当壁虎失去自己的尾巴之后，因为尾巴离开本体时间不长，所以啊，尾巴上有很多神经系统仍然在工作。脱离本体的尾巴还能在地上做出各种诡异的动作，看起来十分可怕。壁虎呢，也用这个特殊的尾巴来吓唬那些袭击者，从而为自己逃跑争取时间。当然啊，壁虎的能力也就在于此，当它交代了自己的尾巴之后，过不了多久就可以重新出另外一条和原来一样的尾巴。那么壁虎尾巴可以再生的原因究竟是什么呢？科学家通过研究啊发现，壁虎的身体里面有一种特殊的成长激素，当尾巴断裂的时候，伤口处就会被迅速愈合，并且形成一个尾芽肌，也就是尾巴初始的状态。经过细胞分裂修复一段时间之后呢，尾巴 1.0 形态就形成了，只不过那时候尾巴只是一个小肉芽。再经过一段时间之后呢，尾巴上的鳞片再开始发育，最后形成一个全新的尾巴，只不过新的尾巴和之前的相比呢，就显得又粗又短了。当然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壁虎肯定不会选择放弃自己的尾巴，毕竟老疼老疼了。那壁虎的尾巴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用处，那就是娶媳妇儿。壁虎在求偶的时候，那条原配又长又细的尾巴更容易吸引到异性的青睐。所以说大家可不要仅为了一时的好奇而选择折断壁虎的尾巴呀，毕竟断送了人家的后半生幸福。不过小马哥相信，屏幕前的你们肯定没有干过这事儿，对吧？关注小马哥，持续为你带来更多好玩有趣的动物。